广告。广告。腾讯视频里 QQ com 很抱歉，由于版权限制，您所在的地区暂时无法播放该视频，你可以刷新或使用兼容模式播放试试，使用客户端播放更稳定，立即下载。错误码 61.01.13081.14DF0C2B6F618B89D18730082C5752701 我要反馈播放下一集 0.0 直播，零点弹幕字适应倍速 0.5x 1.0x 1.25x 1 5x 2.0x 倍速播放，在这里全屏到腾讯视频观看此视频。下一个即将播放取消广告，广告 50%75% 100% Rhythm 0026LEICA 播放模式 Chromeos 分辨率 1920x1080 视频宽高音量 50% 视频协议 CDN 下载速度缓冲质量帧数错误码 61101.13080.1 版本号3.4.37 2018年8月28日10点05分04秒播放流水 14DF0C2B6F618B89D18730082C5752701 本地日志点击下载，点击清除腾讯视频观看完整版，按住画面移动小窗 XWINDOWDATAVIDEORRRPUSHVM 0026LEICA ING HTTP News GTIMG 点 COM News App LS 0506870283764404800 Day 视频。33岁的保罗有多优秀，看完本赛季其精彩瞬间你就会知道，时长约14分23秒。腾讯体于8月31日讯，美媒体 Space Kitty Scoop 在今天撰文表示，哈登是火箭最好的球员，但保罗决定着球队的上限。如果火箭想要击败勇士，那么保罗就必须要发挥自己的领袖力。在这些年中，哈登身边不乏帮手。当年，他们拥有能够控球的林书豪，还拥有顶级中锋霍华德，但球队总是让人觉得少了一些什么。直到去年夏天，当保罗加盟后，外界才明白，火箭必须在哈登之外寻找到另外一个领袖。作为九届全明星球员以及历史上最好的控卫之一，保罗在上赛季就已经凸显价值。在他的帮助下，火箭拿到了联盟最佳战绩。在季后赛，他们轻松杀入西决，并且一度总比分3-2领先。但不幸的是，保罗在第五场受伤，改变了系列赛的走向。在第六场和第七场，除了哈登外，火箭找不到另外一个能够引领球队的人。而在以往，当哈登发挥不佳时，保罗总会挺身而出去扛起重任。查尔斯巴克利曾经多次表示，保罗是联盟中最好的领袖球员。在去年12月份，马刺主帅波波维奇在对阵火箭赛前也给予了保罗极高的评价，你不会再找到一个比保罗更好的领袖，不会再找到一个更强劲的对手，没有人可以帮助哈登，而保罗又是这样一个人物，因此他们火箭简直就是一个怪物。波波维奇当时说道，保罗是一个极富有好胜心的球员，因此当他在场上时，球队从不缺少激情。保罗在职业生涯里吃到了111次技术犯规，对于一些争议回合，他总会是据理力争。哈登能够拿到 MVP 和保罗也有着直接的关系。CP3 有效分担了哈登肩上的进攻重任，他的坚持力也让队友可以获得更多轻松的机会。新赛季，火箭入安东尼。考虑到钱华当年最成功的两个赛季就是和基德以及比卢普斯这样的明星控卫搭档，因此当他和保罗并肩作战时， CP3 的传球可能会让安东尼感到更加舒服，两人的合作让外界充满了期待。或许我们会看到那个在奥运会上无所不能的甜瓜。在今年夏天，火箭顶薪续约保罗，尽管他不但年轻，也无法战胜时间老人，而且还有伤病史，但对于火箭而言，保罗的领袖力至关重要。
如果他们想要击败勇士，就需要指望保罗在新赛季再度打出强势的一季。猫大熊